们来介绍这个节气。八字还有六爻卦用的都是节气。那像紫微斗数，它用的是农历的除夕来做一个年的分野，但节气不是这样子的。节气要整个完毕才能换一年。首先，先认识一下24节气。节气呢，就是为了农民耕种总结出来的天气变化规律。你可以把它理解成一本天气预报手册，而且半个月就变一次。那这个符号你可以来看，阳面比较大的是夏天，阴面比较大的是冬天。四季春夏秋冬，那区分为春生，春天生，夏天长，秋天收，冬天藏4个阶段。那春天有6个节气，万物复苏，立春就是春天来了。春天一来，雨水就下了，土动了，然后小虫钻出来，就叫惊蛰。至此，昼夜就平分了，白天与黑夜时间一样长，就叫做春分。这个预示着白天要比黑夜长，春天的光照的时间越来越长，小草小花也就长出来了。世界变美之后，就要出去踏青扫墓了，那个就是清明。种下去的粮食需要雨水灌溉，就叫做谷雨。那夏天的节气一共有6个，是关于生长。立夏就来了，然后小麦是逐渐丰满，这个就是小满。你等小满以后，这个麦子就成熟了，那农民就需要收割，而且还要重新播种，这就叫做芒种。但是这个时候也不是所有的农作物都熟了，部分北方的农作物还没有熟，怎么办呢？这个时候就需要高温催熟，先把白天的时间拉到最长，这个就是夏至。再来高温把它烤一烤，它就彻底的熟了，这个就是小暑、大暑。然后到了秋天，有6个节气，主题呢是万物收割，它就彻底的熟了。小暑、大暑、处暑、立秋，然后就是秋天来了。天凉好个秋，也该把高温降回去，得降一点水，消耗一下暑气。那这个就是白露，太阳也别照太久，得回去了。从此5:5昼夜平分，就是秋分，然后开始降温，叶子上有露水，这就是寒露。那再冷一点呢，霜就降下来。那冬天的主题是冬藏，小雪、大雪就来了。这个时候黑夜时间长一点，就是冬至，小寒、大寒。自此结束之后，又重新一年的循环。虽然今年的除夕夜是1月28号，但是呢，今年的立春却在2月3号。所以说，我们做月份的转换，在六爻卦里面是以2月3号为主。那紫微斗数是用除夕夜来做一年的分野，所以我们要分清楚，六爻卦里面是以立春为主，所以真正在转换月份的时候是2月3号，也就是节气立春。